他所朗读的这个诗里面所蕴含的这个德蕾莎修女相关的事迹，还有她展现的那个大爱，这个气势真的是，这个诗集是在你说是大学联考的时候，考上的时候家教送给你。对，就是那时候我才18岁吧，就是考上大学的时候，然后当年的家教就送了这本就是茨城のり子女士的诗集，然后因为里面我其实他的这本诗集的这个就是书名是蛮喜欢，这是就是不要依靠有一个嘎拉子。然后它里面其实写了很多很棒的诗，那今天特别就是选了这首诗，也是因为现在我会觉得太多的资讯，然后太多的物质，那刚刚就是最后面的一段就是德蕾莎修女最后留下一句，就是现在的世界太多的言语，我觉得现在的世界真的太多复杂的东西。而且最近就是大家太忙碌了，很多没有办法好好的坐下来这样子聆听，就是一本书或者是好好的看完一本书，难得这样的机会，我想说就选了这首诗，就跟大家分享。你平常是不是很喜欢阅读？据说即使在拍戏的空档的时候，就是你还是很喜欢纸本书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他其实是一个很多时候不太滑手机，老人不可以这样讲，不可以这样台下也很多老人，这整个书展有多少老人？不是啦，开玩笑的。不习惯看电子书。为什么？你的感觉翻纸本有什么样独特的感觉？因为我其实2年前的时候，我自己也出了一本书，然后那时候我就刚出来自己的书的时候，就是翻过去了那个。就是纸的质感，它是没有办法在电子书上是得到的那种触感。那我们真的是现在越来越忘记这种触感，或是亲眼看到，或是亲自去感受很多的东西。所以我还是很喜欢那种原本的东西。其实你学中文是从差不多10多年前开始，14年前开始学的。对，当时他来台湾拍戏，其实一开始也没有说一定你要学中文才可以，但是他有一种感觉，好像是说，好像如果我不懂这个语言，很多东西进不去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我当时就是还没开始学中文的时候，就拍了一部香港的电影，然后里面有好多就是华人，他们都讲的大部分都是中文，我都听不懂。香港电影所以不是他讲的头文字 D， 对，其他的第一部电影不是他叫笑，是头文字 D。对，那时候一句中文都不懂，然后就是没有办法跟导演沟通，也跟其他的演员也没办法沟通。然后我觉得身为一个演员，就是没有办法自己的语言去跟就是大家沟通的时候，我会怕那种意思会错误。对，所以我后来就决定一定要学中文的。真的蛮励志的，蛮励志的哈。那在场的各位，要学任何一种语言的，对，请保持这样的一种很神秘又很令人觉得哇，好有这个成就感的心情。所以你现在其实用中文的沟通，其实我现在在学台语。在学台语，掌声鼓励。我会加油。等一下，郑东老师，你那么高兴，怎么回事？请多多指教。好，谢谢。然后你等一下可以跟明珠学客语啊，对，今天这边都可以到。先学。对，哇，这边真的是今天真的收获了很多哈，谢谢田中千惠小姐，谢谢。